挺，我们今天一样送道之中子、理应大同编跟那个弥勒般若你的慈悲今天已经换了哦。今天要换哦，或者是说那个弥勒真经送3遍，已经换成这个哦，是哦，关圣帝君伏魔真经了，换回来了，后学已经换回来了哦。好，那今天轮到谁？麻烦他。后学是后学。好，那可以开始了。远传师，各位领任，各位前贤，大家晚安。今天由后学学习导读，我们今天导读的内容又恢复原本的关圣帝君伏魔真经跟弥勒救苦真经哦。那后学学习导读，恭送关圣帝君伏魔真经，观考人验，特道心，真心一点贯古今，圣贤之门正道统，了脱生死从此门，帝王将相平和论，功过对错称己身，君临天下成事宪，赏善罚恶见世人，虎虎降龙家邦正，威灵显赫三界经，魔高一丈何足惧，道高一尺化太平，真水真火系身上，浩然成色在其中，经年累月修精进，忠孝节义表万民。关圣帝君伏魔真经，以炷馨香上告天庭，斋庄中正，纯然清净，无私杂念，一尘显灵，二目首悬，真人佛性，敬天理神，善心福音，手提合同，子亥怀抱，经中贯日，一片丹心，焚香导诵伏魔真经，神威法身即刻降临，斩妖除魔，贼寇平定，魍魉邪魔杳无踪影。先论修身，存心养性，格物致知，诚意正心，天高地厚，奥妙治理，物事明就，通晓人情，辟除异端，分别义利，阐扬道义，大道流行，玩物丧志，凡人丧命，戒除抑郁，勤奋耕耘。若存恶心，明瞒暗骗，狡诈偷克，欺哄愚蒙，比见弱小，视权入善，以富压贫，必令智昏。犯者反省，速勿怠慢，偃月快刀，毫不留情，凭借公职，敛财谋利，占为己有，罪障万生。金银财宝，善财善舍，大肆虚弥，佛家一闻，贪嗔痴爱，心思不断，酒色财气，强困真人，克己峻严，难处下手，文恶庄容，文道明聪，存阳醒察，心存未尽，除恶务尽，斩草除根，气粗浮躁，气盛生事，待人处事，温良俭恭，至诚无息，暗示无欺，恶六慎独，时刻战兢，见义勇为，不分物我，万类相感，以忠以诚，无欲而刚，有道而正，法笑百水，一生洁清，名不伤察，实不尽诈，大忠至正，磊落光明，起心动念，青天白日，奉公正己，心正感神，端正威仪，敬礼修身，与汤罪己，桀纣罪人，
不信一说，行无偏至，视听言动，合乎中庸，无临凡界，非鸾显化，修身阐述，贵在知行。诵经明心，以经实践，过误但改，不有二心。再论人道，纲常伦理，仁孝利基，道化家庭，不辞子孝，人间美景。孝贤门第，则明德风。曾子三省，刻竹剔己，黄香整清，夏凉冬温。一日三朝，文王定省，枯竹生准，孟宗成名。百孝经文，奉为圭臬，老少皆能采衣娱亲。家有父老，不立围墙，安身立命，报道奉行。爱亲不误，敬亲不慢，爱敬事亲，德教百姓，立身行道，扬名后世，以显父母，是谓孝忠。同气连枝，常枕大备。兄有弟恭，今有玉坤，严氏家训，告诫子孙，留得后辈，家言义行。婆媳妯娌，不得有嗣。鸡肠鸟肚，无扫不宁。空中照摇，谷中生有。礼见兄弟，非是吉星。夫和妇顺，如故琴瑟。阴阳调和，相敬如宾。许有弊端，不骄寡幸。有朋非亲，相视贵重。损有无情，是非不断。亦有利己，质量多闻。智者明辨，清流砥士。志同道合，愿力道弘。军人臣忠，国有真祥。君霸臣奸，民不聊生。敦仁秉德，以化暴力。修理诚意，君臣一心。德在百姓，心系万民。清正廉明，一路福星。晏子春秋，其心明鉴。屈原胆诚，不污德品。正歌待旦，精进不懈。犯言直谏，唐有魏征。今时古乐，今乐古人。举世混浊，唯我不能。三论忠义，气贯长虹。撼动山河，凛冽中心。坚如金刚，牢不可破。无坚不摧，横扫万军。日月昭昭，乾坤朗朗。纤尘不电，烈火纯金。天地凭谁？千古常在。星斗为二，万世长存。其有孔圣，周游列国。推道训俗，天下启蒙。仁义正道，万物皆应。16字诀，守乎一城。孟子性善，四端之发。心别毅力，一生大功。其为器也，配义与道。至大至刚，至妙至灵。苏武困胡，历19载。汉节手握，心在朝廷。威胁利诱，不入使命。饮血吞毡，不灭忠心。诸葛孔明，殚精竭虑。鞠躬尽瘁，只求全忠。忠诚义守，宁诚力取。何来何去，何必相争。良家将士，一门忠烈。精兵猛将，条条忠魂。岳武木匠，精忠报国。12金牌，何惧死生。荡气回肠，家国天下。志节参天，满江红中。宋末三杰，铮铮傲骨。山河破碎，人烟苟存。成人取义，泣血
正气，歌咏千载，天祥人品，张巡包拯，何人不是在世忠义，死后留名？入主金宫，合同印证，奈何已逝，独钟一心。公长子细，八卦芦荟，大开普渡，芸芸众生。大考大验，大愿大行，尊师重道，忠义双成。历代圣贤，先真菩萨，后人仰瞻，忠义精神。人无忠义，如墙边草，见风转舵，使人看清。无义失信，无廉失耻，无信不威，无耻失人。大节不渝，于义殆尽，无云则混，无度则昏。无伦理者，无修身者，无忠义者，无道德根。真修道子，修己严律，丝毫不苟，念发言行，是切或磋，砥砺琢磨。自读八邪，荡然无存，穷不失义，达不离道，忠贞廉洁，立德立品，真谛妙理，金碧垂世，告诫世人，一部真经。伏魔真经，日日持诵，祖敬存诚，必有感应。潜心跪拜，持念观心，忠义相随，日夜遵行。心宽体盘，精气神聚，无有半点亏欠存心。妖字不生，魔当不入，太和元气，七彩祥云。逢凶化吉，遇灾成祥，遵经孝行，转运改命。经传千秋，圆者积握，诵念行久，美大圣神。伏魔真经，前诵至此，浩然正气，充塞满盈。唯独无气，意气精中；唯独无形，成就大功。一心贯彻，一心印心，九六乾坤，彼岸同灯。轻灾勿忽，时叩首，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10叩首。恭诵弥勒救苦真经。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非轻。灵宝齐鲁灵山地，拈花印证考三圣。坐在中原三星地，大正四川王桃心。天真收元挂圣号，等待时至点神兵。云雷震开物极土，天下神贵不安宁。亲在人天中华母，九连圣教归上圣。天花老母垂玉线，收元显化在古东。南北两极连宗序，混元古册在中央。老母降下通天窍，无影山前对河童。婴儿要想归家去，持念当来弥勒经。用心持念佛来救，朵朵金莲去超生。是得西来白羊子，香儿点铁化成金。每日至心常持念，三灾八难不来侵。要想成佛请礼拜，常持聪明智慧心。收听邪人胡说话，劳酸一马念无声。老母降下真天咒，用心持念有神通。满天星斗都下世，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城隍来对号，道士灵童查得清。三官大帝慈悲助，赦罪三曹救众生。
救苦天尊来救世，钦点文部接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四位菩萨救众生，仅领36员将，500灵官紧随跟，辅助弥勒成大道，保佑香儿得安宁。北方真武为将帅，亲练弘法显神通，扯起皂旗遮日月，头顶森罗七宝星。威震北方为帅首，肃清诸恶挂甲兵，搭救猿人香儿女，火光落地化为尘。四海龙王来助道，各驾祥云去腾空，十方天兵护佛驾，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到三阳弥勒尊，吾皇敕令记下生，收服难言归正宗。来往造下真言咒，传下当来大藏经。因而刹女常持念，邪神不敢来近身。此念1遍神通大，此念2遍得超生，此念3遍神鬼怕，魍魉邪魔化为尘。修持劫内寻路径，念起真言归佛令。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回向文：弟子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姓名。姓女童诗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于叶雅平大德，回向于叶雅平大德，恳叩祈求弥勒祖师，恳叩祈求弥勒祖师，南海古佛，南海古佛，济公活佛，济公活佛，月慧菩萨，业慧菩萨，慈悲做主，慈悲作子，愿叶雅平大德，愿叶雅平大德，往生西方弥勒净土，往生西方弥勒净土，回归老母怀抱，回归老母怀抱，愿生弥勒净土中，愿生弥勒净土中，莲开便见慈尊容，莲开便见慈尊容，即得不退无上道，即得不退无上道，再随菩萨下扬言福，再随菩萨下言福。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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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感谢点传师，感谢领任，感谢各位前贤大德。后学今天学习导读到此完毕。好，感谢师姐前贤为我们导读。点传师，各位前贤大德，大家晚安，拜拜。各位前贤们，各位前贤，大家晚安。大家晚安。各位组长、各位团长、各位讲师、各位前贤们，大家晚安。好，大家晚安，拜拜。你阿锦，再见，晚安。晚安啊，前贤们，晚安。
前贤泽龙老师晚安。王系列前贤晚安。国龙前贤晚安。愿将以上诵经功德，也有一些回向给弟弟赵天顺。愿道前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有一点点功德，也回向给弟弟赵天顺，祈求上天慈悲，见我菩萨慈悲，师尊师母慈悲，帮助弟弟赵天顺往生弥勒净土外愿，感恩上天慈悲。